背井离乡在外打拼的年轻人现在都过得怎么样？今年是我来浙江的第3年，记得刚来浙江找不到工作，和姐姐、姐夫3个人身上只有1000块钱，刚来没有地方住，连着5天住宾馆，3个人挤一间小房间，也没有认识的人，这边的工作一时半会也找不到合适的。那几天我和姐姐就跑这跑那的联系手工活，一天到晚的做，只有手工活当天可以结工资，姐夫就一天在跑外卖。刚来的时候也是和这段时间一样，天气很热，住的宾馆50块钱一晚上，晚上热的都没有空调，只能坚持。吃饭也没有吃饱过，我和姐姐吃1碗泡面，姐夫吃2个馒头。晚上睡觉，我和姐姐睡床，姐夫睡地上。就这样我们住了5天，当时也是很迷茫的，到这边手里仅有的1000块钱不敢动，生怕在这边生存不下去，回家的路费都没有了。住了5天，想着不能一直这样下去，3个人就下定决心在这边租房子，再慢慢找合适的工作。租好房子一下子600块钱没有了，连着好久干着手工活。偶然一次机会去给老板送货，认识了一个朋友，相处几天后，他说他也是外地的，来这边比我们早半年，也是他给我们找了工作。从刚开始的工资3000多，再到现在工作换了一次又一次，工资到8000加。中间经历的苦是所有在外打拼的年轻人都经历过的，所以现在的我很知足，也很努力上进。因为我知道，如果现在懒懒散散，那就对不起刚来这边吃过苦的自己。我从没后悔来义乌，像我这种没背景没学历的人，在老家也只能干端茶递水的工作，而且工资也只有2000左右。在义乌不看学历不看背景，只要肯努力肯吃苦，1个月5000加的工作随处可见。你们曾经背井离乡来义乌打拼的姐妹们，你们现在有后悔过来义乌打拼吗？